对着1987年的时阵，立法院就来修正着劳动基准法，来增加着劳资会议的相关内容，妇女工的权益会当更加有保障。而根据统计，台南国企业劳资会议的成立率是达到第一个，希望大家会当持续来保持着这个好成绩，呼吁更加侪公司同齐来加入着保护劳工的行列。劳资会议是伫1987年的时阵，经由立法院修改劳动基准法了后所增加的内容。你现在经过统计，台南也是伫六都内底企业有成立劳资会议比例上介悬的城市，成绩是相当的优秀。也让建构优质的这样互动的平台，减少劳资争议，创造好的劳动条件及优质的工作环境。所以目前咱台南这样的一个劳资会议，可以说是六都里面是最高的，成筹组劳资会议的这样的一个比例达到了26.1%。那这个的喜欢劳工局的同仁一直在努力的方向，能够建构劳资双方互动的平台。那当然大家认知有落差的，能够沟通劳资会议代表。那当然有工会的，也可以透过工会这样的一个沟通平台，大家把这样的一个认知差距能够拉小，甚至能够取个共识，大家互相创造劳资双赢的局面。透过了劳资会议，主要是要保障劳工的权益，包括了加班时数，还有休困日规定等等的内容，也要求按每3个月召开一摆，才能达到有效的效果。虽然劳资会议没有强制性，但是它会有很多配套设施把你绑在一起，你有禁用移工，必须要劳资会议，还有正常运作，每三个月必须要举行劳资会议。如果你没有照日期来举行，那你一样，我们的移工的部分就不会准你。未来期待台南的企业会当继续维持好成绩，也是要借此吸引到更加侪公司做伙来加入保护劳工权益的行列。记者柯佳敏市政府采访报道。